马上啊，说完了就下去。出去！我跳出去这个名字叫世界各地，因为就等会儿他可以跳了一个，等会儿看他能跳上走啊，知道？教师节的嘛，教师节要这样跳纪念一下嘛。这个音乐比较短，2分钟不到，就跳2次你也发现不了。刚刚好，还错了。第3段，但是应该有自信了才是。还低头，他马上要，然后。加几把。
就还一边看着看来了吗？怎么样？传给你的，我要不修理的给传给黑牛，你搞什么这个？搞不好。就2个票啊。完整版吗？不用完整版，就一段，就前面一段。杆子过上小，我进去是你，是你叫对，笑。哦吼，重来。这骑摩托车的，骑自行车的，重新来。笑。然后呢，还有拍个脚。后期呢？拍脚跟子一点都不像哎。大直，坏了。靠近，杨秀，还靠那个靠近一点，靠近一点，挂了，准备好。第二个啊，呼吸，第二个，第二个。
别。讲一讲。慢慢走。